你来看看这个大家伙嘛。什么？吓到了！买这大的东西是什么？没经过这个你不知道。第一次我进我说是冰箱，嗯，这小的冰箱，我说是。我是说是买。媳妇干嘛呢？干嘛呢？做视频啊。拿钱拿钱。啊？拿钱。好了。多少钱？2100。2100。哦。快点。叫我拿钱。走了，快点。哎呀，你这一下子买了这个，今天花的钱我有点接受不了了，一下子花了4、5千了。不是吗？还有4、5千。你要买那个1吨那个颗粒1000多，1200。然后这个烧卤子这个买了2100。就3300。然后3500。停！日子不是能用来算的，知道吧？该花就得花。然后买衣服给小孩，买衣服，买鞋免衣免鞋，又花了800，3500再加800，4300。我的手机我又修了300。啊，我的妈！回家让妈看看你这个买的这个卤子。本来我手机钱让他给我付了300块钱修手机，他走了，不给我付。姐，让我开车去吧，是不是？给我报销。妈，快来！叫婆过来。儿子，你在家来乖。你今天这个发型真漂亮呢。咦，谁扎的乖？老师扎的，老师扎的真好乖。做饭啦？买了一堆大家伙啊，快来看看。过来搬东西了。今天这出去一天，买的东西也不少。我的全是免疫。还有就这个大家伙我没看，就是他在看，等一下子我再看看什么样的。衣服、鞋子，衣服、鞋子免疫。我说了，有点往加多了啊。有你什么衣服？妈妈的就一双棉鞋。棉鞋。睡衣呢？没有妈妈穿的马睡衣。你来看看这个大家伙嘛。什么？吓到了！买这大的东西是什么？没经过这个你不知道。没有经过我不知道。这个是炉子，取暖的。我妈有多费电。电不费电，这个要烧那个煤，烧颗粒的煤，一个冬天要烧1000来块钱。哇！你猜一下这个多少钱？哎，我没猜了，多少啊？2000多。2000多。啊。哦，贵点呢。啊，我舍不得买这个东西，那在高价那买。我听见价格我就吓跑了，我就不敢看了。100多斤啊！暖和这个，暖和。把这个汤是过河的。它不用电。不用电。用电，它那是电动打火的。所以把那个。地方用不起。用不着啊，我们那里。那地方本来用不着，这不冷。妈妈。我妈一天在家洗衣服。哇，我说谁给她洗出来？我妈说她把它洗出来了。这些衣服我们去的时候全都在洗衣机里，让我妈给她洗出来了。辛苦了妈。不辛苦，多光。不辛苦，冷啊，主要是冷啊。要做饭了，我妈是准备。有妈在就说好，哎呀天哪，这衣服也给我们洗出来了。我们去的时候是去修我的手机，然后没想到又说是去姑奶奶家看炉子，没想到又去拉回来了。天哪，真的是一天到晚去了一天到晚，我妈在家都给她洗出来了。去的时候在洗衣机里，然后小董本来说是还要回来洗的嘛，没想到搞到现在4、5点了。帅不帅？这是今天给我儿子买的衣服，试一下看看怎么样，大小合适不合适？好不好，露露？怎么样，儿子？谢谢妈妈。不客气。按你的还有按你，等会儿你试你的按你。来，转一下。这个视频。
哎，这是你那个，试试吧。妈妈啊，我你喜欢姑娘喜？欢穿这种毛茸茸的，暖和。我也是喜欢吃穿毛茸茸的，可暖和了。你来穿穿。哎呀，太好看了，是不是？毛毛，谢谢妈妈。不客气，听听我。哎呀，你看一下，装一下这里怎么样？来掏一下这里，看看怎么样？看，掏口袋，对怎么样？喜欢吗？来，我跟你说，我给你挑的好看哎，你不相信？转一圈看看。哎呀呀，太好看了，是不是？我女儿又漂亮了，是不是？好了，等一下我参观一下，我没有好好看。开始安装了，小董要安装，你自己会吗？会。对，强一点就可以了。这是说什么？我说是冰箱，这是取暖的炉子。炉子哦，我说是个冰箱，这一大个。你看像个小冰箱一样。这是一个冰箱。对，我已经把这个已经这个是安好了，昨天。显示器。对。开关设置温度，火力退出。我不懂高科技。这个安上就不冷了，爹。哦，这个安上就不冷。安上我们试试。哦，试试啊。试试在温网上。真没有经过第一次见。没电没有。哎，那边嘛冷啊不冷嘛，用不着啊。没有，我没电。用不着。我也买不到。肯定买不到，那边用不着，买个那个。第一次望见我说是冰箱。这小的冰箱，我说是。怎么样？今天冷不冷？冷啊！你没看到都在烤火啊。冷的话，等一下我把炉子给你们装上。赶紧装上，我试试看暖和不暖和。这花2000多块钱买的一个炉子，我先试试看暖和不暖和，不暖和再退。再退。肯定暖和了。花那么多钱。还没见过呢，是不是？没见过，弟弟没听过。没有见过，我也没有见过。弟弟说是。我说是一个冰箱。弟弟说是我问了个是一个冰箱啊。我说是小小的冰箱。第一次见是吧？是吧？第一次用是不是咱们？我们那边不冷，用不着。我们那里不冷，用不着这种，所以说也听不着。炉子没了也好几天了，今天小董给他安上，不知道能安装好不？他也没有安过，就要看说明书看看，然后他自己捣鼓，到时候试一下看暖和不暖和。好吧。这个这烤着暖和吧，奶奶？对。他说给奶奶买个这个烤，他说越烤越冷。没事，你就冬天烤就行了。也是你脚底就能烤。冬天那是那的啊。冬天又没事啊。这是个啥？现在小董开始安装了，管子有点长，看他怎么研究吧。安好啦。安好了，就是这个调试还没调试好，那样。慢慢研究。着火了，快点！他试试，他这个电插上自动点火是吗？对，等一会儿。等个。大奶奶也来参观一下，看看是吧？没见过这，没见过。奶奶他们都没见过，别说我爸妈没见过了，这种。对我奶奶都说没见过。这个故障了，火焰故障，他刚才说。刚才它显示火焰故障，所以没烧了。打电话问老师。就这样，已经点着了。这边是有那个灰呀啥的，它都漏这里了。那个灰都漏这下面去了。放料的颗粒啊！我爹，你说烧什么？就烧这种了嘛，当塑料一样。我说是没头啊，我他妈烧不都坨着，
我是用过木的压气的，啊那种这木头头啊，压起的，就是啊你看，用像膝盖压出来的木头头啊。嗯。哦哟，中国科学发达。热了，快点，快点来感受一下，儿子来感受一下这个环境的温度。小火，可以了吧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暖和了，家人们。热，你热脱了你，一会儿再穿，不要出去哈，只能在这个房间里啊。搞好了，已经以后再也不用冷冻的哭了，冬天要冻的哭，要闹着回缅甸。看我爹在这里坐着烤火，啊，暖和，热乎了，热乎。吹出来那个热气，热起来都暖和了。还挺好用的。如果你们不知道买啥，就买这种，但是有点烧钱，不知道一天要烧多少。这个颗粒一天得烧多少啊？一袋的话是30块钱。一袋30块钱，一天要是烧一袋的话30块钱。10天300，一个月呢？一个月30天，那可几块钱一个月？哦，那买这一吨了呀，一个月就烧口完。对啊，所以我们要哦，就是有点烧钱，家人们，没有，有点烧钱。暖和是暖和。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了，谢谢大家。等到冷的时候再烧。今天只是试一下， 31、30，要不然受不了，是不是？烧的是钱啊。对。拜拜。